好，今天我们吃奶餐拌粉，还有脏腐五花肉。确认过眼神，是我的梦中情肉。好吃不过贴骨肉。啃得干干净净。像一把斧头一样，这个脏腐五花肉太香了。来个饭中小甜品，不然放在那里我一直怕碰到它。这个芋泥蛋糕肯定是来报恩的。美中不足的就是有点小。
冬天贴秋膘，或案头安立战俘五花肉。骨头也不能放过。配料都要上勺子吃了，我留着慢慢吃，不然那个勺子那个声音真的太刺耳了。那我今天视频就先拍到这里吧，拜拜。